之前我聊的都是80、90年代的经典魔法少女，但如果我把时间往后拉，来到千禧年之后，你脑中第一个浮现的身影是谁呢？应该很多人都会想到那个粉红色头发、穿着庞克格纹制服、手里还拿着 Humpty Luck 的女孩日奈森雅梦。这部作品呢，在当年真的红遍大街小巷，也开创了一种完全不同的魔法少女风格。守护甜心是 Peach Pete 第一次在少女漫画杂志连载的作品，没想到推出后便获得广大回响，直接成为知名少女杂志 Nakayoshi 极具代表性的作品之一。虽然它已经完结很久了，但最让老粉丝激动的是，官方之前推出了全新的续集连载《守护甜心 Jewel Joker》，让大家看看升上中学后的雅梦。这部作品推出了快20年了，到现在还是让人印象深刻，绝对不只是因为画风好看而已哦，更多是因为它写出我们心里最深处的那种童年的单纯，还有对成长的迷惘。先来聊聊作者 Peach Pete 吧，他们是由千道万里和江原社子2位老师组成的超强双人组，两人皆出身千叶县，更是从小学一路相伴至今的超级死党。如果你听过或看过他们早期的神作《蔷薇少女》，那时候的分工还算传统，千道老师写剧本，江原老师负责画娃娃。但到了守护甜心，他们的分工直接进化到了另一个境界，这在漫画界真的非常少见。一般双人组合是一个写一个画，不然就是分工打稿跟描线。但千道跟江原老师他们作画时，竟然是在同一个漫画格子里，直接你画你的，我画我的。千道老师笔出锐利帅气，专门负责基斗、维士、空海等男神，以及酷帅的戈贝。江原老师笔触温柔细腻，则负责女主角雅梦、其他守护者女孩以及所有可爱的守护甜心。因为两人的风格融合得很好，不同人画的角色放在同一个画格里，不但没有违和感，反而让画面看起来更有层次。大家看守护甜心时有没有发现，雅梦的外在跟内在反差很大？作者在设计雅梦时，给了她粉红色头发，加上酷酷的朋克风装扮，营造出高冷叛逆的形象。但其实这份强大只是她因为害怕受伤、不擅长表达而硬生生武装出来的外壳。正因为她内心无比渴望改变，才在某个夜晚祈求上天赐给她改变的勇气。没想到这份勇气一来，就在她的棉被里诞生了3颗心灵之蛋，后来更出现了第4颗。这好像是在告诉我们，一个人的灵魂本来就是多变的。你可以很活泼、很有才华、很温柔，也可以像方块一样散发出最闪耀、最纯粹的光芒。就像作品里那句最经典的台词 All kids hold an egg in their soul, the egg of our hearts, our would-be selves, yet unseen. 这些守护甜心就是你理想中自己的缩影。圣夜学园里有一群名为守护者的学生组织，虽然他们看起来完美无瑕，但其实也都在寻找真实的自己。雅梦加入他们后，一边对抗想要利用坏蛋来达成目的的 Easter 集团，一边帮助那些失去勇气、否定自我的人重拾信心。除了雅梦，其他角色的故事也细腻到让人心疼，像是后来加入的真诚梨茉。梨茉小时候全家最幸福的时光，就是聚在一起看电视上的搞笑节目。但自从她遭遇差点被绑架的意外后，父母因为过度焦虑，家里开始充斥着无休止的争吵与冷战。当时还小的梨茉，为了让爸妈重拾笑容，停止吵架，她拼命在客厅模仿搞笑艺人，扮鬼脸，却只换来爸爸一句严厉的斥责：いい加減にバカみたいにヘラヘラするのはやめなさい。这句话彻底击碎了他，让他发现自己的搞笑根本救不了这个家。于是他学会用冷漠来保护自己，变成大家眼中难以接近的傲娇女王。但你看他的守护甜心西西，居然是一个小丑，这代表梨茉内心的深处其实比谁都渴望回到过去那个充满笑声的家。小丑那抹画上去的微笑背后，藏着的是一个孩子对家庭破碎最深沉的无力感。还有总是爱撒娇的节目迷耶，他的守护甜心贝贝是一个咬着奶嘴的小宝宝。很多人觉得迷耶只是单纯任性，长不大，但其实是因为弟弟出生后，父母的焦点全转移到了弟弟身上，他被迫要一夜长大，成为一个懂事会照顾人的姐姐。迷耶内心其实还留着一个位置，
那个位置住着一个还想继续当爸妈心肝宝贝，还想撒娇被宠爱的自己。当然，还有为了继承家族传统，在成年之前必须以女性身份生活的福子，也就是芷燕。因为从小被严厉管教，无比渴望变强的维氏，以及为了保护妹妹和承担家族重担，甘愿当坏人，像一只孤独野猫的基斗。每个角色人物光鲜亮丽的外表背后，都藏着一个不敢示弱、正在学着长大的灵魂。这是我长大后重看这部作品最痛苦的地方。守护甜心曾说过，一旦长大，人们就会失去这些蛋。成長的過程往往是混亂且充滿消磨的。只要我們不再相信自己，開始自我放棄。本当の私って私らしさって何？心靈之蛋就會變成黑色的壞蛋。我們因為壓力而自卑，因為失敗而失去自信。慢慢的，我們不再對未來有熱情。那種行屍走肉的感覺，讓我們不小心親手捏碎了心靈之蛋。這就是長大必須付出的代價嗎？我們把自己變成了適合社會的齒輪，最後我們習慣了妥協。不過，如果把故事看到最後，你會發現作者其實悄悄留了一份溫柔給我們。作品裡其實有幾個打破規則的例外，像是始終保持童心的天河司理事長，或是後來重新找回初衷的二階堂老師。他們明明已經是大人了，卻依然能跟甜心共鳴，甚至能讓碎掉的蛋重新誕生。這其實就是在告訴我們，真正奪走心靈之蛋的，或許從來不是年齡，而是逐漸不再相信自己的那一刻。就算有些人的甜心真的不見了，那也並不一定代表我們變得現實或世故，更像是我們終於學會用自己的雙腳獨立了。這些甜心就像是靈魂在脆弱時的輔助輪，當你跌跌撞撞的長大，他們就完成了階段性任務，悄悄地化作養分，融入你的生命之中。你以為你失去了他們，但其實他們早就變成你靈魂的骨架了。如果你最近也覺得生活有點悶，快被日常消磨光了，今天下班後不妨換個方式，給自己一點充電時間。Book Walk 7月線上漫步正式開跑，長恆出版社守護甜心愛藏版電子書已在平台陸續上架。愛藏版收錄精美彩頁，老粉絲一定超愛，購書就送獨家手機桌布每一卷，都有分別搭配不同的專屬贈品。哦，現在還有線上漫步優惠活動，才能作品祈求這期活動也可聽漫畫聽小說優惠錢，新會員註冊項無門檻，祈求這首購滿額也有加碼優惠，全套打包滿999元，輸入我的專屬碼還能現折100元，到8月21日為止。不管是通勤時讀上一話，還是深夜躺在床上打開 App， 那份熟悉又純粹的悸動都會重新回到心裡。現在就點擊下方資訊欄連結，到 BookWalker 找回你的心靈之蛋吧。我從小就覺得自己好像有很多不同的面向，在面對外人的時候，我會自動切換到那個最安全、最適合的頻道。以前我也常常覺得很矛盾啊，當那些我不喜歡的特質跑出來的時候，我就會變得很痛苦，覺得那根本就不是真正的我，甚至我也曾經非常討厭自己的聲音。但這就像是故事裡的雅夢，她經歷了那麼多次迷惘，甚至不小心讓自己的守護甜心變成壞蛋。可是最後，她終於在眼淚裡學會了那件事。她抱着那個受傷的自己說，不管是閃閃發亮的我，還是差勁的我，勇敢的我，還是膽小的我，全都是我的一部分。守護甜心想表達的是，每個人心中都有很多個未來的可能性。雖然長大很難，保持初心更難，但只要你還願意去擁抱那一個不同面向的自己，你心裡的那顆蛋就永遠不會消失。下次當你覺得迷惘，覺得快要被現實消磨殆盡的時候，試着聽聽內心的聲音，將你的心 unlock。今天的分享就到這邊咯，我們下次見。